这些木屋是阿尔卑斯山区一些最豪华最昂贵的别墅，它们分布在克朗蒙大拿、维尔比耶和格什塔德。他们的客户以每周20万瑞郎的价格在这里度过圣诞节。我们想知道到底是什么令他们如此特殊，有人愿意出此高价。富人与名人在享受壮丽的山区风光和优质滑雪设施的同时，还想躲避狗仔队的骚扰。这当中可能也有安全与保密的因素，对高级客户而言相当重要。史泰格经营的 Leo Trippi 旅行社基于瑞士，是家专门从事向名人客户出租木屋别墅的豪华精品旅行社。整个操作过程完全保密，木屋别墅及其所处地点的详情只能通过旅行社获取。俄罗斯客户主任罗曼在接听某不愿透露姓名的俄罗斯明星的电话，罗曼正在与这位客户商讨瑞士之行的愿望清单。这份清单所包括的是这类游客对假期的安排期望。私人厨师、别墅管家、侍者及司机服务，这是大多数度假区与木屋别墅的标准配套服务。Leo Trippi 旅行社是维尔比耶的劳德格和克劳姆大拿的沙利七号的代理机构。劳德格的主人是英国富商理查德·布兰森，这座别墅最多可住18人，全部租下的费用约为每周11.5万瑞郎。总经理汉娜·艾伦表示，他的员工都拥有多项技能，而这是成功的关键。这就是我们的工作，我们为每位客户所提供的服务都是量身定做的，假期是为他们准备的，就是为了满足他们的愿望。而我们这14个人的魔力组合，令我们在阿尔卑斯山那么多木屋别墅中独树一帜。在客人到达之前，会有很多联络工作，以了解他们喜欢什么、不喜欢什么。在此期间，可能会有哪些特殊要求，无论是需要瑞士葡萄酒，还是当地菜肴、亚洲食品，或者法国料理等等，我们都能按他们的需求做出调整。这就是克朗蒙大拿附近的沙利七号。圣诞节前后，整幢租用的价格为每周16万瑞郎。这幢别墅最多可住30人，包括4套公寓。户外是宁静的港湾，户内则是热闹的工地。在第一批客人到来之前，这些工匠只有2天的时间用来完成室内的装潢。这是何等奢华的室内装潢啊！它为山区木屋别墅设置了新的设计标准。What we've tried to do is to build on our...我们尝试去做的是要对已知的英国风格进行创新，但却要打造出一种真正的、全新的山区生活环境。这一切的设计从头到尾就根本不会去考虑成本。麦克甚至还从英国请来工匠，教瑞士人如何用某种特殊的方法来砌别墅的干石墙。室内使用的布料全部是亚麻、丝绸和皮革，这里是艺术品和古董的精选与混搭。这些装饰大多都是我亲自置办的，都是些精美的古董，有100-200年的历史。我旁边是件古老精致的中国柜子，地毯是从摩洛哥的部落里来的，每件都不止百岁，可以说他们跟我做的拉夫劳伦沙发和椅子相映生辉。各类电器与娱乐系统可通过 iPad 以及为沙利七号专门开发的 iPod 配套系统操控。尽管这些木屋别墅的修建与租用价格昂贵，史泰格称这仍是个蒸蒸日上的行业。首先是有需求，越来越多的人发现了这种运作方式，在木屋别墅里享受食宿全包的服务，还能去滑雪。他们开始意识到这实际可以代替住酒店。如此看来，这一夹缝市场是由寻找奢华酒店服务却不愿入住酒店的富商与名人组成。看起来这的确是欢度节日的好办法，当然前提是你能支付得起。